农场模式让美国农业成功领先世界，美国也因此成了最大的农产品出口国，每年出口的粮食占到了世界粮食出口总量的一半。美国粮食之所以能出口到全球各国，除了产量多之外，主要还占了价格低的优势。中国每年要从美国进口不少粮食，这些进口粮的价格往往要比国内粮价低不少。不过与低粮价相比，美国的蔬菜水果的价格可就高得多了。以菠菜、空心菜为例，很多在中国人眼里看来是烂大街的蔬菜品种，在美国却经常卖得比肉还贵，水果价格也不例外。众所周知，美国是当之无愧的农业强国，既然粮食能低价出口到全球，为何蔬菜水果却卖得那么贵呢？首先，这和美国的农业种植结构有关。虽说美国是出了名的地广人稀，广阔的耕地面积给农业发展提供了良好的先天条件，但实际上在美国，光是玉米、大豆、小麦和紫花苜蓿甘草这几种主要农作物就占到了种植总面积的80%左右，生产蔬菜的土地面积还不到300万英亩，所以美国的蔬菜总产量并不算多，部分蔬菜水果还要从国外进口，价格也不会低到哪里去。而且对美国农民来说，种粮食和种蔬菜水果并不是一回事儿。美国的粮食生产过程中的每一个环节都已经实现了机械操作，而果蔬种植的情况却恰恰相反。美国在果蔬种植上的技术水平还赶不上日本和欧洲的很多国家。规模化的蔬果种植需要另外雇佣更多的工人，而美国的劳动力成本又比中国高很多，人工成本的增加也直接提高了蔬菜水果的成本和市场价格。另外，受到本国饮食文化的影响，大部分美国人都习惯快餐式的饮食，多数美国人日常接触和选择的食物大多是汉堡、炸鸡、热狗、三明治之类的速食品，除此之外还有牛排、羊排等各种肉类。与肉类消费相比，美国人每天吃的新鲜蔬菜并不多，通常情况下，新鲜的水果蔬菜并不属于美国人的日常饮食消费，所以市场上对他们的需求量并不大。本着物以稀为贵的原则，很多蔬果在美国超市的价格确实不便宜。因为这几个方面的原因，也就不难理解为什么很多在中国卖不出好价，甚至经常遭遇滞销的蔬菜水果，在美国却能卖得比肉还贵了。不过也有不少网友反问，美国蔬菜水果的价格一直这么高，农业强国的优势为什么就不能体现在蔬果种植上呢？对此你有什么看法？欢迎留言和我们讨论。